有人说，朋友多了路好走，确实，有了朋友，人生的路似乎变得不再那么孤单与艰难。但凡事都有两面性，友谊也不例外。再好的朋友，也不能对对方毫无保留地倾诉一切。生活中，我们常常听到关于朋友反目、亲朋背叛的故事，让人不得不开始思考，什么该说，什么不该说。这些事情一旦说错了人，不仅会让自己陷入不必要的麻烦，还可能带来长久的困扰，甚至是无法挽回的损失。就像那个古老的故事，老铁匠的紫砂壶。一开始是件无足轻重的小事，但随着消息的传播，他的生活被彻底打乱。如果他一开始就守口如瓶，或许就不会有那些不必要的麻烦与焦虑。我们生活在社会这个大熔炉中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独特的生存法则和处事方式，但有些事是需要保持警惕的，尤其是涉及到金钱、感情和隐私等敏感话题。朋友再亲密，始终不是自己。也许今天是推心置腹的好兄弟，明天就可能因为种种原因成为最了解你弱点的敌人。欢迎来到修心之源频道，在身心灵的成长之路上，我们共同修行，不断探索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请先点个订阅，自此修行不迷路。希望您种下智慧修行的种子，福德无量。面对这样的现实，不禁要问，朋友间究竟该如何把握分寸？有什么事必须要烂在肚子里，绝对不能说的呢？第一个绝对不能透露的就是你兜里的状况，无论你的经济条件是好是坏，都不要轻易告诉朋友。试想一下，当你告诉朋友自己经济困难时，他可能会安慰你，但背地里或许会对你产生同情、怜悯，甚至是一种居高临下的优越感。而如果你透露了自己的财富，麻烦可能更大。朋友知道你有钱，很可能开始找你借钱或暗示你帮助他。如果你答应了，朋友可能越来越依赖你；如果拒绝了，反而可能产生怨恨。再好的朋友，一旦涉及金钱，就像一块美丽的镜子，一旦裂了，再难修补。所以，有关自己的经济状况，最好保持低调，适当分享一些无关紧要的信息，但绝对不要把所有家底都抖出来。第二件不能说的事，就是那些无缘的感情。每个人都有过去，也许我们都有一段刻骨铭心的恋情，或者曾经深爱过某个不可能在一起的人。但这样的往事，尤其是痛苦的经历，最好不要与朋友深聊。感情的事说起来容易，听的人却未必能理解。况且，有些人嘴上答应为你保守秘密，转身却可能就变成了茶余饭后的谈资，甚至让你成为笑柄。感情本就是私人领域，过多的倾诉和抱怨只会让你看起来更加脆弱，也会让别人觉得你的情感处理能力不成熟。再者，感情的疮疤自己舔一舔就好，过多的叙述并不能让你释怀，反而可能越说越痛。接下来，千万不要告诉朋友你的隐私和弱点，就像刺猬的故事，任何人的秘密和弱点都有可能在某个不经意的时刻被利用。也许现在你和朋友亲密无间，互相交心，但一旦有一天你们产生了冲突，曾经的推心置腹就变成了致命的把柄。我们生活中经常能听到这样的例子，曾经是好朋友，后来因为工作上的竞争或利益纠纷反目成仇。而最了解你的，往往是最有能力伤害你的人。隐私和弱点是自己的底线，绝对不能轻易交给别人保管，守住自己的秘密，才能在关键时刻保全自己。除了这些，涉及到你和他人的利益冲突时，也千万不要逞一时口快。朋友之间难免会有意见分歧，尤其是当双方利益产生冲突时，往往最好的方式是保持沉默，而不是将事情摊开在阳光下讨论。很多人认为坦诚相见是维持友谊的关键，但现实却往往不是这样。过多的争论和解释只会让矛盾升级，
甚至导致友谊破裂。与其口无遮拦，不如三缄其口。此外，自己的家庭矛盾也是一个不能随便向朋友透露的领域。每个家庭都有自己的问题，也许是夫妻间的争吵，或者是与父母的不和，这些事情在朋友面前诉苦，或许能得到一时的安慰，但长期以来，你的形象可能就会因此大打折扣。朋友并不是心理医生，他们也没有义务长期替你分担这些家庭负担。更何况，家事说多了，容易让朋友误解你生活不幸，甚至影响你们之间的关系。家庭问题是属于私人领域的，解决问题的根本是家人之间的沟通，而不是向外界的诉说。朋友之间的闲谈，还包括对第三者的评价，尤其是涉及到负面评价的时候，最好要三思而后言。有一句老话说得好，舌头是软的，但它能杀死人。我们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判断标准和情感倾向，但对别人的评价，尤其是负面的，往往会产生不可预料的后果。你今天对朋友说某某的坏话，可能明天就传到了那个人的耳朵里，而你朋友可能也会开始怀疑你背后是否也对他有过不好的评价。人与人之间的信任是非常脆弱的，负面的言辞更是毁灭信任的利器。最后一点，涉及到自己未来的计划和打算，也不宜向朋友透露太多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梦想和目标，而这些目标的实现往往需要时间和努力。过早的告诉朋友，反而可能让你失去动力。尤其是有些计划具有竞争性，太早透露给别人，可能会被人抢占先机，甚至成为他人的成功机会。保持沉默，踏实去做，往往比分享梦想更能让你接近成功。战争从来都是残酷的，而在战场上，生死往往只在一念之间。有句话说得好，兵者诡道也。无论是敌我双方，都会利用各种手段来迷惑对手，获取胜利。每一次冲锋陷阵都意味着极大的风险和牺牲，但聪明的将领懂得在有限的资源和环境中，最大化地利用对手的弱点来取胜。故事的背景就发生在这样一场战斗中，一位士兵向将军报告发现敌方狙击手的情况，然而士兵提到狙击手枪法不准，这引发了将军的疑问。将军的回应不仅是对士兵直觉和行动的质问，更是对敌我之间权衡利弊的智慧思考。在这场战争中，狙击手的存在本来是战场上一个极具威胁的因素，但当发现敌方狙击手技术不佳时，士兵们似乎松了一口气，不再将其视为重大威胁。然而，这个故事的核心并不在于狙击手的枪法，而是人们如何看待敌人的弱点，以及在面对敌人的薄弱之处时，我们是否能明智地利用它，而不是因自己的轻敌和疏忽反而暴露更多的破绽。这一问题的提出，值得我们深思。在生活中，我们是否有时候也像这个士兵一样，发现了对方的弱点，却没有及时采取行动，甚至反而因为担心替换出一个更强的对手而选择无动于衷。士兵与将军的对话表面上看似简单，背后却隐藏着深刻的哲理。士兵发现了狙击手的枪法不准，却没有选择除掉这个威胁，反而向将军抱怨枪法不精。将军的反问显然是一种战略上的提醒，既然你已经发现了敌人的弱点，为什么不趁机解决？然而士兵的回答让人忍俊不禁，他说：将军，你疯了吗？我们难道要逼他们换一个枪法更准的狙击手吗？这句话道出了人性中对已有现状的一种微妙心理，我们宁愿忍受现状的不足，也不愿意冒风险去打破它，害怕新的局面可能会更难应对。这个故事中的士兵反映了很多人在生活中的思维方式。我们常常在发现问题时选择无视，甚至说服自己不去采取行动，理由是我们担心改变会带来更大的问题，担心解决了眼前的麻烦会出现更大的挑战。
就像面对不称职的狙击手，我们害怕的是干掉了这个狙击手后，可能会换来一个更强大、更危险的敌人。这种心理不仅仅存在于战场上，在职场、生活中同样随处可见。在职场上，有的人明知自己的同事能力不足，却不会主动去指出或纠正，因为他们害怕如果这个同事被替换，可能来的人更强，甚至会威胁到自己的地位。这种维持现状的心理在某些时候是可以理解的，但往往这种思维最终带来的不是问题的解决，而是更深层次的隐患。我们忘记了，敌人的弱点在暴露的那一刻，或许也是我们最大的机会。如果因为害怕未知的风险而选择忽视，那么最终吃亏的可能就是自己。故事中的将军显然是深谙兵法的，他的反问不仅仅是对士兵思维方式的挑战，也是对战争策略的一种警醒。在任何竞争环境中，发现对手的弱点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，但更重要的是如何明智地利用这些弱点。我们并不是要告诉对手他们的弱点，而是要学会在他们尚未察觉自己不足之前采取行动。想象一下，如果士兵真的采取了行动，干掉了那个不称职的狙击手，或许会面临更强的对手，但也可能会大大减少战场上的潜在风险。现实中的许多问题也是如此。面对现状时，我们往往会选择保持现有的平衡，而不去主动打破它。然而，正如俗话所说，不破不立，有时候改变是必要的，而如何掌握好时机和策略，才是成功的关键。进一步想，这个故事还揭示了另一个深刻的道理：不要轻易暴露自己的弱点。如果你在敌人面前随意地表现出自己的不足，对方必然会抓住机会攻击你。生活中有很多人习惯于自我贬低，以为这样可以降低别人的期望，获得更多的宽容与理解。但事实上，自贬只会让你变得更加脆弱，更容易成为他人利用的对象。想想那些在团队中总是妄自菲薄的人，他们以为通过贬低自己可以获得更多的同情，殊不知，这种行为反而让他们成为了团队中的老好人，甚至成了别人随意指使的工具人。正如破窗效应所言，当你对自己过于轻视，别人也会逐渐失去对你的尊重。那些试图通过降低自己存在感来避免麻烦的人，最终可能会发现，他们不仅没有因此获得更多的认可，反而成为了被忽视、被轻视的存在。从另一个角度看，敌人的弱点是可以利用的，但前提是你必须要有足够的智慧来判断是否应当利用。当发现对手的狙击手枪法不准时，士兵所感受到的并非完全的安全感，而是一种潜在的危机感。他担心如果真的干掉了狙击手，会引发更严重的后果。这个心理可以说是很多人在面对挑战时常有的矛盾心态，害怕改变，但又无法忍受现状。其实，在这个时候，真正需要的并不是盲目的行动，而是冷静的思考和周密的计划。士兵的担忧并非完全没有道理，现实中有很多时候我们确实面临着选择的两难。每个人的生活中都会有这样的时刻，明知眼前的局面不理想，但又不敢轻易打破它，害怕未来的不确定性。就像故事中的士兵，他的想法让人觉得滑稽，但实际上，他的内心挣扎是我们每个人都会遇到的。每当面对改变的抉择时，我们内心的天秤总在衡量，担心干掉狙击手后，未来的挑战会更加艰巨。然而，如果我们总是因为害怕未知而不敢行动，那么机会也会随之溜走。回顾历史，我们会发现，那些真正能在逆境中突围的人，往往都是敢于面对挑战、抓住机会的人。与其在现有的困境中徘徊不前，不如大胆迎接改变。就像将军所提示的那样，敌人的弱点已经暴露，问题的关键不在于是否应该除掉狙击手，
而是在于如何利用这个弱点为自己赢得更大的主动权。士兵不愿意干掉狙击手，因为他害怕敌人会换来一个更精准的狙击手。这个思维逻辑在很多时候其实是一种借口，因为真正的恐惧来源于对变化的抗拒。在生活中，我们常常遇到类似的情况，比如在工作中，我们知道自己的同事或上司能力有限，但我们没有指出问题，因为我们害怕如果他被替换，可能来的人更有能力，甚至威胁到自己的地位。于是我们宁愿维持现状，哪怕这意味着持续在不满意的环境中工作。这种心理学上被称为习惯性拖延。我们习惯于现状，哪怕它并不完美，也比面对未知的风险来得舒适。正如那个士兵，他宁愿让那个枪法不准的狙击手继续存在，也不愿冒险面对一个新的可能更强的对手。但问题在于，如果我们总是害怕未知的风险，那么未来的机会也会与我们擦肩而过。士兵面对的狙击手是一个可控的弱点，而生活中的我们常常面对的是那些看似不可控的挑战。如果我们一味回避，反而可能会让问题更加复杂。在职场上，有人选择通过贬低自己来降低他人的期望，以此希望获得更多的宽容。然而，这种自我贬低的做法并不会让人真正获得认可，反而会让你变得更加无足轻重。就像故事中的士兵，他显然低估了自己在战场上的作用，甚至在发现敌人弱点后也不愿主动出击，最终陷入了被动的局面。同样的，当我们选择自我贬低的时候，实际上也在向他人传递一个信号：我不够好，我不值得被重视。久而久之，你在团队中的存在感会越来越低，甚至会成为大家眼中的老好人或者工具人。这种自我贬低的行为就像破窗效应中的那扇破窗，最初只是轻微的损伤，但如果不及时修复，就会导致更多的问题。人们在看到这扇破窗时，会产生一种既然已经坏了，再多破一点也无所谓的心理，而这种心理反映到个人生活和职场上，就是我们会逐渐失去自信，甚至让别人觉得你是一个可以随意使唤的人，导致在团队中失去话语权，最终成为边缘化的存在。正如那个士兵，他没有意识到自己其实有能力解决问题，而是选择了维持现状，导致自己错失了本该属于他的机会。在生活中，破窗效应同样适用。如果我们不断贬低自己，不断忽视自身的问题，最后的结果只会是自我价值的逐渐崩塌。那些常常通过自贬来获取他人同情的人，往往最终得到的不是理解，而是更多的忽视与轻视。每一次自我贬低都是在打破一扇窗，而这扇窗如果不及时修复，未来的路只会越来越难走。正如心理学家所言，人的心理状态和自我认知对于一个人的成长至关重要。你如何看待自己，决定了别人如何看待你。高僧的故事则给了我们一个启示：我们无法通过一味地诉说自己的痛苦来解决问题。那个书生因为遭遇了失败和感情的双重打击而一蹶不振，最终失去了生活的动力。他不断地沉溺在自己的伤痛中，不断向别人展示自己的伤口，试图获得安慰与理解。然而，正如高僧所指出的，这样的行为只是自寻苦吃，痛苦并不会因为别人的怜悯而减少，反而会因为反复的诉说而不断放大。书生的经历告诉我们，过去的痛苦经历已经成为历史，再提起只会徒增悲伤。过往的伤痛无法通过外界的安慰来治愈，只有自己才能真正走出阴影。高僧让书生经历了几天的艰苦生活，目的是让他明白，过去的痛苦只是自我折磨，实际上并没有任何人可以真正理解他的感受。我们每个人都需要独自面对自己的痛苦，没有人能够真正为你分担。因此，与其沉溺在过去的失败和伤痛中，
不如放下这些负担，重新振作起来。在人际关系中，尤其是亲密的关系里，有时候我们会因为一时的信任或投缘，轻易地向别人敞开内心，展示自己的弱点。然而，这种行为往往会带来意想不到的后果。那些最了解你的人，往往也最容易伤害你，因为他们知道你的软肋，一旦他们决定背叛你，往往能够一击即中。正如俗语所说，最亲近的人伤你最深。信任固然重要，但无论何时，都不要轻易暴露自己的底牌。在家庭中，同样的环境中，两个兄弟却走向了截然不同的命运。老大选择通过努力改变自己的生活，而老二则将所有的责任归咎于父母，最终走上了歧途。这一现象在现实生活中屡见不鲜。面对同样的困境，不同的人会有不同的选择。有人选择抱怨，认为命运不公，最终陷入失败的深渊；有人选择积极面对，努力拼搏，最终化险为夷。我们可以从林肯的故事中看到，失败和困境并不可怕，真正可怕的是在失败后选择怨天尤人，而不是寻找出路。林肯在年轻时经历了多次失败，但他没有因此放弃，反而不断努力，最终成为了美国历史上最伟大的总统之一。如果他当时选择抱怨自己的命运，那么历史上就不会有那位带领国家度过内战的伟人。正如刘同所言，抱怨身处黑暗，不如提灯前行，改变自己，才是走出困境的唯一办法。同样，贾玲的故事也告诉我们，面对生活的困境，抱怨和埋怨只会让你陷得更深。她的经历并非一帆风顺，但她从未放弃对梦想的追求。面对误解和挫折，她选择了接受现实，并在这个过程中不断成长。如今的她不仅是一位成功的喜剧演员，更是一位优秀的导演。她用自己的经历告诉我们，困难和挑战固然存在，但如果能够以积极的态度去面对，终将收获属于自己的成功。因此，我们在面对困境时，不应该选择逃避和抱怨，而是要学会从中汲取教训，勇敢前行。人们常说，人生如逆水行舟，不进则退。当我们面对困难时，与其停滞不前，不如勇敢迎接挑战，因为只有不断前行，才能真正抵达胜利的彼岸。在人生的旅途中，很多时候我们都不得不面对人性中一些隐藏的黑暗面。俗话说，木秀于林，风必摧之。而在这个时代，这句话显得格外真实。当我们走向成功，或者取得某种优越的地位时，往往会吸引来不怀好意的目光。这并非出于恶意本身，而是人类的本能嫉妒。当一个人生活过得比他人好时，那些曾经跟你关系亲密的人，未必都能真心为你高兴。很多人并不是看不惯陌生人的成功，而是接受不了身边人的超越。成功带来的喜悦，常常伴随着许多外界的议论和质疑。就像故事中的这位老板，他曾在村子里豪言自己每年赚1000万，成为大家津津乐道的谈资。然而言多必失，他的炫耀和自信带来了灾难性的后果。半年后，鱼池里的鱼被下了毒，昭示着邻里之间隐藏的恶意。此刻的他才明白，不是每个人都能为他人的成功鼓掌。有些人对你嘘寒问暖，表面上关怀备至，实际上心里却埋藏着嫉妒和不满。所谓见不得别人好，在这样的小社会里展露无遗。这就是他3年前所经历的教训。老板在经过那次令人心碎的鱼池事件后，开始思考自己的生活方式。他意识到，过于高调和炫耀不仅没有让他获得更多的尊重，反而给自己招来了更多的麻烦与敌意。于是他决定在接下来的生活中低调行事，不再通过朋友圈炫耀自己所拥有的一切。3年后，他成功购置了一栋大城市中的别墅，但他却不再急于向外界分享这一喜讯。这种低调的转变，并不是因为他害怕他人的嫉妒，
而是他逐渐理解到真正的快乐不需要他人的认同。人们常说，真正的幸福来自内心，而不是外界的关注。物理学中的常识告诉我们，晒东西会让它失去水分，暴露于外界的幸福也是如此。如果你过于频繁地向外界展示你的幸福，最后得到的往往不是别人的祝福，而是背后的一丝丝嫉妒甚至恶意。这个世界上最大的恶往往源自于人们对彼此之间的不平等感。村里的人看到老板炫耀自己的成功时，心中开始燃起了嫉妒的火焰。他们并不是因为自己的生活多么糟糕而不开心，而是看到身边曾经和自己平起平坐的人突然飞黄腾达，内心无法接受这种差距。于是他们开始用各种方式暗中使绊子，甚至不惜采取恶劣的手段，让老板的成功变得不那么顺利。老板明白了这一点之后，他不再渴望通过他人的眼光来衡量自己的价值，相反，他开始内观自己的内心，真正去理解什么才是他想要的生活。他开始把更多的精力投入到自己的事业中，默默地努力工作，享受着自己的进步与成就。虽然他不再公开分享，但他心中的满足感却从未减少，反而他感到一种从未有过的平静与安宁。不仅仅是老板，故事中的爷爷口修也是一个深受嫉妒之苦的人。他曾是日高的朋友，日高的成功让他心中升腾起一股无法控制的嫉妒。爷爷口修并不是对日高有何怨恨，他恨的只是自己无法像日高那样成功。他的嫉妒让他逐渐失去理智，最终做出了杀害朋友的可怕决定。这种嫉妒并不是个别现象，它在每个人心中都有着不同程度的存在。人类的本性中总是希望自己能够胜过他人，尤其是那些曾经和自己站在同一起跑线的人。乞丐不会嫉妒百万富翁，因为他知道这两者之间的差距太大，根本无法相提并论。然而，乞丐会嫉妒隔壁那个收入稍微高一点的同行，因为那是他够得住的目标。嫉妒和恶意就像是隐藏在我们生活中的毒药，慢慢地侵蚀着人与人之间的关系。杜阳的那句名言，别晒甜蜜，别晒发达，也别晒成功，正是对这种现象的精准点破。我们生活中的很多冲突和不满，往往并不是因为自身的过错，而是源于他人的嫉妒和恶意。你越是炫耀，越是暴露自己的幸福，便越容易招致无端的攻击。老板在一次又一次的反思中，逐渐明白了生活的真谛。人要学会低调做人，默默的努力，才能获得真正的平静和幸福。那些高层次的人早已懂得了如何收敛锋芒，而低层次的人才会四处炫耀。生活不需要他人的认同，幸福更不需要外界的肯定。真正聪明的人早已学会将自己的快乐与成功冷藏，而不是急于展示。人生就像是一场漫长的旅程，途中我们会遇到各种风景和挑战，有人走得快，有人走得慢，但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步调。懂得低调行事，内心强大的人才能走得更加稳健长远。炫耀与嫉妒最终只能带来无谓的纷争和痛苦。正如老板在经历了鱼池事件后慢慢明白了，真正的成功与幸福是无法通过外界的评价来定义的。有缘的朋友，感恩你能看到这里。若今日的分享对你有所启发，请随手点个赞，以此回应。愿众生早日觉悟，平安喜乐，圆满自在。尚未订阅的朋友，欢迎点击右侧订阅，与我们结下更深的法缘。愿你随手转发，弘扬智慧，传播善行，功德无量，福慧双增。